好，我是 Pinky， 欢迎回来我的频道 Don't Stop Never Give Up Pinky 啊 Don't Stop Yeah。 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就是呀呀 Kathleen Lights 跟 Colourpop 联名的 The Zodiac Collection 全系列刷色。我脸上这个妆容呢，就是用这个系列完妆的。如果说想要知道我用了哪些颜色、怎么画的话，请造访我的 IG 还有脸书，我有剪成短影片跟大家分享。如果说想知道的话，去那边看看哦。今天刷色完之后，我会跟大家简单的分享我使用这个系列的心得。那大家可以听完之后再决定要不要买，因为我说真的是心情有点复杂的部分。好的，如果说想知道为什么的话呢，继续看下去就对了。好的，首先呢，我们先从火象星座来开始刷色 ，The Aries, Leo, The Sagittarius。再来是土象星座 ，The Taurus, The Virgo, The Capricorn。呜呼！接下来来刷风象星座 The Gemini 啊，双子座我本人 The Libra 还有 The Aquarius 来咯。你们可以看到 The Libra 它其实颜色非常非常的淡，然后 Aquarius 呢更是要层层堆叠才可以达到非常非常的饱和，所以在使用上大家要特别的注意哟。接下来是水象星座 The Cancer 巨蟹座，哦，是姐夫的星座，还有 The Scorpio 以及 The Pisces。 嗯哼，好吧，来了，刷色 Touchdown。 Oh yeah。 哦，好的朋友，你们可以看到它的金属的或者是珠光的颜色都是很饱和的，来你们看看这颜色，真的很棒。好的，两只手给大家瞧瞧，你喜欢哪边呢？接下来来刷的是 Supernova Shadow 的 Astrology。 哦，真的是很闪很漂亮耶哈，但是也很黄哦哈，所以眼皮不想这么黄的人可能就是要三思了哈。啊，拍开来的感觉呢没什么特别的。接下来这位是 Supernova Shadow 的 Constellation。 Yes， 好的，让我们来刷色。它是比较带有粉金玫瑰金的感觉，拍开来给你们看一下 Supernova Shadow， 它干得很快，所以当你要拍开它的时候，它都会全部粘在你手指头上，这边就会变得有点干干裂裂这样子，所以就是微妙微妙。 OK， 好的，建议使用刷子。接下来打亮的部分呢，先为大家来刷色的是 On the Cusp， 是比较浅色的这一位，非常的 creamy， 非常的滑顺。好，来一二三，呜呼，像溜滑梯一样的溜下去，就是这么的顺，而且颜色很美，对吧？很美吧？然后推开来呢，就是一个水光的感觉，所以我觉得很适合不管什么样肤色的人都会很漂亮。好，补一条给各位，待会儿好做比较啊。接下来呢，这位朋友他的名字叫做 Fire， 也是一样非常的滑顺，画下去的颜色，哇下，很明显的就是比较玫瑰金、比较古铜金那边，但是推开来呢，色泽一样很美、很自然，有没有？有没有？好的，一样补一条给大家，大家可以看出他们的不同之处。唇膏首先为大家示范的是 What's Your Sign， Kathleen Lai 形容这是最完美的裸色，让我们看看多完美呢，非常的滑顺好画，然后大概就是一个不会太蜜桃、不会太粉红、也不会太裸的裸色，但是当然要看个人的肤色了，对我来说就有点太裸了，那你觉得呢？
接下来这位是 Scorpio Moon， 画下去。这两款呢都是比较偏奶油质地的，所以会带有淡淡的光泽。不过我个人觉得 Scorpio Moon 再更冷色调一点点。这两个颜色呢刷在手上是这个样子，但是其实我有在脸上试色哟，请看。怎么样呢？有很心动吗？还是觉得去买个念头飞过去呢？好的，那在这里呢 Pinky 要跟大家分享我这几次使用下来的心得。那我们就先从眼影盘开始讲好了。从刷色里面大家应该可以看得出来，其实这一盘的金属色跟亮片色表现的是比雾面色更好的，所以你在使用这块雾面的蓝色跟紫色的时候，确实是要多花时间去晕染的，因为其实它并不是那么显色，要层层的堆叠。那在堆叠的同时呢，其实它很容易卡沟卡粉，所以有一点点的微妙。那我比较建议的用法呢，是属于重点式的使用它，比如说你可以把它当成眼线的集中色啊，或者是说重点点缀就好了，这样子你在化妆的时候时间就比较不会花那么多。除了这两个颜色之外，The Libra 它也不是那么显色的，而且它不是雾面，是有一点点带珠光的质地，所以它比较适合的是打亮你的眉骨，或者是作为提亮色在使用。其他大部分的颜色都是一直维持着 Colourpop 那种很显色啊、很鲜明啊、很好晕染啊的效果，那就是这三个颜色大家在使用上要特别的注意跟小心了。哦，忘记撕这个，要跟大家一起撕啊，走啦。除了眼影本身品质之外，其实我觉得这次的包装非常的棒。首先是真的很可爱嘛，而且颜色又很耐脏，多了一面镜子，可是重量并没有增加很多，所以不管说你是旅行啊或是外出携带都非常非常的方便。好，眼影盘的部分就这样子。那继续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Supernova Shadow。 其实呢这两个颜色我觉得都很漂亮，可是在使用上说真的我不是那么的喜欢，因为它干太快了，而且很容易推不匀。那一样是异状的亮片眼影，其实 Stila 的明显好用非常非常非常的多。那也有很多日系品牌有推出就是那亮晶晶的眼影啊，我觉得都比 Colourpop 的好用耶。所以除非你真的很想要收这两个颜色，不然的话其实我觉得 Supernova Shadow 是最可以不用买的我自己个人觉得啦，但是买东西真的是还是要看个人习惯。所以如果说你觉得 Supernova Shadow 好用的话，那你就买。那我自己是觉得说它在用的时候不是那么的好用，所以就这样。好，再来就是打亮了。我觉得两个打亮都非常非常的漂亮，100分。说真的啊，虽然说网络上有很多人在刷色，可是因为他们大部分都是白种人嘛，所以说你看不太出来说这两块打亮的差别在哪里。可是呢真实上脸之后，我觉得这两块的颜色都非常适合亚洲人。Fire 是比较偏玫瑰金色调，金色调的。那 On the Cusp 它就是比较银白嘛，对不对？可是不管是哪个颜色，它上脸之后的效果都非常的美。我自己用的习惯是先用 Fire 打底，然后再用脸的高点，再加上 On the Cusp， 效果很水亮，很自然。而且你看正面呢、也不会有两点白白的，或者是很大很 chunky 的亮片都没有，就看你自己喜欢哪一种痛调跟颜色去选购就可以了。这两块都很棒，我给它100分，满分。至于唇膏的部分呢，一开始我看到 Scorpio Moon 的时候，我就觉得天哪，这颜色我没有好想试试看哦，可是又好像不是那么的适合我算了，没关系，就买了用看好了。不过呢，搭配我的眼妆，我觉得还蛮适合的。但是由于我是健康肤色的人，所以它不是那么的衬我的小麦肌，所以除非是搭配眼妆啊，或者是我的肤况比较好、比较白皙的时候，才适合擦这支唇膏。那至于另外一支 What's Your Sign 的话呢？我自己又觉得说它好像对我来说有点太裸了，也是要看场合擦。所以如果说你是白雪公主的话，也许这两个颜色你都是可以驾驭的。不过对于健康肤色的人来说，你在购买前最好还是深思考虑一下说你比较需要哪一支。那如果说你是一个 die hard 喜欢裸唇的人的话呢，也许 What's Your Sign 就会非常非常适合你，因为 Catherine Light 比喻说它是一个非常完美的裸色。那我擦在嘴巴上的感觉就是对，它真的超裸的，有够裸，就脱光衣服那么裸。 OK， 所以呢
自己抉择吧，看看你喜不喜欢。那我自己呢，也是第一次尝试 Colourpop 他们家的唇膏，说真的啊，我觉得是蛮舒服的，可是啊，擦没多久，嘴巴里面就会一条口水白白的线，所以也是一个蛮微妙的节奏 ，you know 呀、yeah.。给大家参考一下下，嗯哼，好的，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希望你还喜欢。如果说喜欢的话，别忘了帮我按个赞，还有订阅、分享、按铃铛，订阅、分享、按铃铛，按下小铃铛的话，只要我上传新影片，它都会通知你，所以请记得回来哦。然后诚挚的邀请你加入我们 IG Family， 还有脸书 Family 一个大家族，在那边大家可以一起分享我对于日常生活做菜的喜爱，还有姐夫拍照的愚蠢程度。总而言之呢，也是一个散播欢乐、散播爱的园地，欢迎大家加入哦。那么就是这个样子，我们下次见了 ，See you next time， 拜拜。嗯，爱你哦 ，Jenny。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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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啾啾 ，The Zodiac Collection， 开，啾啾，哎哎哎哎，啾啾啊！你们乖，你们乖都排好了，一二三。那各位观众朋友，现在看到我脸上的妆容呢，就是用这个系列，这个系列。